新任市长蒋市长万安就座。全体肃立。各位贵宾，我们以热烈掌声恭贺新任蒋市长，谢谢柯市长。今天万安非常荣幸，也非常感谢台北市民相信我，将台北市未来四年托付给我，让我在台北，在整个辉煌的发展进程当中能够有机会为大家服务，为我的家乡奉献。台北有台湾第一座火车站，有台湾第一条捷运，第一间民营银行，第一件 BOT 案，第一座国民运动中心，还有代理台湾最重要文化发展思想启蒙的台湾文化协会。从物质建设到精神思想，台北一直是引领台湾的领头羊，引领台湾的首都城市。在历史的长河里，我们看见了台北在未来该有的样子。如今我承接起带领台北运转前进的重任，我非常清楚，面对国际城市的竞争，面对全球瞬息万变的脉动，一座城市的发展不进则退，所以我们需要长长的惕力，绝不自满，更要追求好，还要更好，才不会在全球的竞争中被淘汰，也才能掌握国际变幻的风云。很荣幸，我所提出的政见一个台北四项发展五大中心获得台北市民的认同，所以带着这份托付，我会以金融商贸、新创产业、汇聚人才、文化资产各个方面来着手，把台北的资源以及潜力连接起来，彰显台北的特色，体现越在地越国际的理念，同时奠定台北成为世界级城市的基础。